三极管的型号有好几千种，分成了 NPN 和 PNP 两大类，区别在于电流在这两种三极管里流向不同。从电路符号中也可以看得出来， NPN 型三极管的箭头指向一极，表明电流由一极流出， PNP 的箭头指向 BC 极，表明电流由 BC 极流出。这两类三极管都有三个管角， B 基极， E 发射极， C 极电极。 NPN 和 PNP 这两类三极管再根据用途分成了小信号三极管、功率三极管、射频三极管。小信号三极管使用在中小功率或小电流的开关电路中，体积一般较小，外壳大多数为塑料或金属的，还有一些集成了多支三极管在其内部的封装也比较常见。功率三极管用于大电流或高电压的场合，比如功率放大器中。既然要承受较大的电流，三极管工作时会发热，所以功率三极管都有一个圆孔用于安装散热器。射频三极管专门用来在通信系统等高频电路中，其结构特点满足高频工作的要求。三极管的三个管角 B、C、E 在使用时不能搞错，否则轻则电路无法正常工作，重则烧毁三极管本身或其他器件。如果拿到一个陌生型号的三极管而不能确定它的 B、C、E 管角的排列时，可到网上查找该型号三极管的技术手册。接下来我们看一看如何在搜索引擎中找到三极管的技术手册。通常我们使用的是 www.google.co.uk 这个网站，这是 Google 在英国的搜索引擎，在这个引擎上比较容易找到三极管的原版技术手册。假设我们要搜索的三极管型号为 BC546， 在搜索栏中输入 BC546 就能得到一些链接。我们打开比如这个链接，它是一个 PDF 格式的三极管的技术手册。在这个技术手册中，我们可以看到在第二页一开始介绍的是，这是一个 NPN 型三极管，它是一个一般用途的三极管。在特色这一个描述中告诉我们，它的工作具有低电流和低电压的特点。它的应用可以是作为一般用途的电子开关或者是放大器。这里的描述告诉我们有关三极管的封装等信息，比如这是一个 NPN 型三极管，它的封装为 TO-92， 还有另一种封装是 SOT54 塑料封装。它的互补管，也就是 PNP 型三极管的型号为 BC556 和 BC557。 在右边还能看到器件的外观和管角排布。从这个示意图上我们可以看到，如果我们正对三极管，从左到右它标成了321，也就是 C 级、B 级、E 级依次排列。我们从这个管角排布就可以获得三极管的使用信息。其他的技术参数我们还会有别的视频进行讲解。另外一种判断管角的方法是用万用表测量。有一些数字万用表具有三极管直流放大倍数 HFE 的测量档。直流放大倍数 HFE 衡量的是三极管对电流的放大能力， HFE 的值一般都在10以上，绝大部分三极管的直流放大倍数 HFE 在100到1000这个区间内。如果把 PNP 或 NPN 型三极管的 CBE 管角正确插入到万用表对应的插孔中，万用表就会显示出一个100到1000的读数。此时万用表插座所标的 CBE 对应孔，也就是三极管的 CBE 管角，如果读数不对，则可以调整三极管的管角再插入，直到得到正确的读数为止。